我爷爷是搞社会的，我想的身边人的例子里面是想到这样的一个形象，就是我觉得帅家木最难的一点其实是把他的逻辑打通，他是像 AI 但他不是 AI， 所以他应该是有人性但会异于常人的这样一种方式，给他买个电脑，给他买计算器啊，他们自己管饭还是我管饭，不能浪费粮食啊，都拿在我手上了我怎么办呢？我前两天吃了一碗猪脚面啊。神剧亮了的观众们大家好，我是张若昀。咱们这个剧是改编自马伯庸老师的原著嘛，所以当初你有去看一下原著吗？我知道这个项目要拍之后我去看了原著，看了之后我就觉得哎，挺佩服制片方的勇气的，因为马伯庸老师的书虽然经过很多的改编了，但是其实之前被改编的都是小说，显微镜下的大明它不是以小说的方式去写的，而且那个故事如果改编成戏剧的话其实非常有难度，所以后面看了剧本之后觉得哎，挺棒的。最吸引我的点其实他讲的这个故事，就是怎么从一个基层视角，一个小舞台去看一个王朝末年期间发生的种种事情。帅家木这个角色设定是个算呆子，所以当初是怎么去构想这个角色的呀？就是很难，因为我觉得算呆子是没法入手的。首先我想起了我爷爷是搞社会的，然后有的时候他也不太近人情，我想的身边人的例子里面是想到这样的一个形象，然后另外一个我不想把算学或者数学这样的一个人物啊，不想把他刻板印象化，想一个人的时候不能从他的职业入手，还是要从他的家庭，从他的经历里入手，就是那个呆是我最后构想的，我可能不能从这个地方切进去，因为我从这个地方切进去的话所有的都浮在一个刻板印象的层面上。马伯庸老师透露帅家木眼下的疤是你定妆的时候主动提出加上的，当初是怎么想到加这个疤的呢？那个就是我们定妆的时候，因为之前导演给我讲过说他的前史，然后剧本最后会揭秘他小时候有过一场什么样的灾祸，那我们就想把这些线索能尽量的通过外化的方式去埋下去，就是所谓人的心理和记忆的连接，有的时候你说生活中其实它完全在脑子里，但是你放在戏剧上去表现的话，你多少会找一些线索，不能太多，太多就显得很刻意，就变成这些设计的堆叠了，但是不能没有，因为没有的话故事也没给你切入点，然后台词也没给你切入点，也没有其他角色去问你，那你的所有的线索只能自己找办法去埋，而且埋的要让观众能看得见。帅家木的耿直发言经常让对方哑口无言，在角色设置上有想过加一些喜剧色彩在身上吗？倒也不是为了加喜剧色彩而去那么说的，就是我觉得帅家木最难的一点其实是把他的逻辑打通，当时我们拍的时候我大概看完故事之后的想法和导演对我的要求都是往谜语人的那个方向走，就这个人不能太早的揭秘，这个人既要藏然后又要把他的底层逻辑顺通，所以你说他有时候对别人话做出反应是特别直的，就是此人对一切修辞方法不通，就是遵从的是这么一逻辑，他对别人没有主观想施压的一种态度，他是觉得哎，我就在做这件事，而其他人被他影响，就是他有的时候对别人说了一句话，突然他以他的思维给了一个意想不到的回答，在此刻造成了喜剧效果，但是同时他在某一刻对环境有一个特别诡异的反应，对其他人造成了惊吓效果或者惊悚效果，这两个不是刻意选择的，说我们这个戏要在这儿加一个喜剧，要在那儿加一个惊悚，就是哎，我这块这么插进去这个话显得很搞笑，然后我那会儿那么说了一句话显得很吓人。有网友说帅家木就像一个智能 AI， 所以你觉得这个形容贴切吗？他是像 AI 但他不是 AI， 就是所有的一切是因为他记忆的缺失跟情感的一个障碍，所以导致了他会有这样的一个行为。网友们都说流浪地球不是有 Mouse 吗？他们说大明有默默啊，对，我听说了帅 Mouse 啊。觉得在剧中帅家墨遇到了几个真正懂他的人呢？没有，我觉得都是自以为懂，陈人心也不懂，就是某一刻他达成的就是一种神交，但是其实我觉得现实生活中也没有一个人懂另一个人，就是没有一个人把另一个人看透。因为我觉得他和邓志宪好像在算术上是有一些懂对方的，有一些，但是你想这个故事为什么邓志宪发动不了呢？因为他有他的情感，有所求就会在这里面被困住。我觉得马老师写这个故事最好的一点就是他提供了各种人的立场，就比方你站在这一线的立场呢，觉得我们多么多么的冤，然后要分摊的时候又在其他线遭到了很大的阻力，那你这是民意那也是民意，你这是知县那也是知县，你这几个官是官，上面来的官也是官，大家之间种种论了一圈之后，但凡是一个有自己的人情的人，或者就真的像邓知县那种，比方一开始是赤子之心，后来发现这事儿做不动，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他是个人，他是个更社会化的人，那他就做不了这事儿。剧中你在大牢里对宝玉说的一句台词非常出乎意料，所以你觉得那句话是暗示着帅家墨开始懂一些人情世故了吗？其实这个也是很直给的，就是有但不多，
就是也没有一直把它往彻底的冰冷的方向走，因为如果你是懂了的话也不会是那么样一个反应，对吧？它也是一个跳跃性的思维，一直包括到最后帅山墨还会有这些对于人情的一些理解突然冒出来，他还有一些跟陈世清跟宝玉的一些对谈，跟主簿跟邓知县都有，因为这人不能是一个机器人，他还是个人，但是这个人他的情感被部分的遮蔽了，所以他应该是有人性但会异于常人的这样一种方式。其实剧中开头到结尾都有出现鸡头这个食物，它有什么特别的用意吗？其实就是一个铺垫，那个鸡头其实是一个暗示周围所有人对他的态度，就是告诉观众所有人其实都觉得他在呆，然后他对于这个呆吧，就是也是一个刻板理想啊，那我呆我就多吃鸡头，我就不呆了，然后导致他就是越这样他越封闭嘛。那你觉得剧最后的设置，帅山墨除了想用算法来纠正对错，还有想去向世人证明自己的呆并不是病症，只是有些异于常人而已吗？我觉得应该没有证明的欲望。但是我觉得我们故事没再往后讲啊，那可以你说按你的设想可以再往后续多少集去扩展也是合理的，但是就思君案结束的这一点上，我觉得对他来说最重要的一点是证明我没算错，我父亲没算错。前几天你在机场收到银票花，如果让你用这些银票给帅山墨买东西，你会买什么呢？给他买个电脑。给他买计算器啊。网友们都很心疼你穿那个草鞋，你都不给帅山墨买双鞋吗？他应该不太在乎这个事儿，就是我很在乎，我穿那个鞋很难受，但是你要考虑说给角色什么东西。听说你想组织声势骑行，这个骑行名单里目前都有谁啊？我没想办啊，他们自己管饭还是我管饭？有和我们说你们要一起进行声势骑行，我一直在跟他说呀，他那会儿不是刚考的驾照吗？等今年天气好了呗。那我们未来会看到这个骑行吗？有可能吧。过年的时候你在春晚吃烧鸡上了热搜，所以春晚的烧鸡有多好吃呀？还挺好吃的，主要饿呀、啊。那个我们要一直在那等着给大家演开饭，所以我们没开饭呀。那你后来有看到宋轶老师在门外面看到你惊讶的表情吗？哦，对对对，说我出去之后还在吃着，那不能浪费粮食啊，都拿在我手上，我怎么办呢？之前网上有个梗图是秦明、马伯庸、猫腻三人的合照，上写着"你有张若昀吗？我们有。"大家也说你非常会挑本子，也说是很多作品的质量保障。你对此有什么回应的呀？我觉得这个是就是质量保障，绝对没有任何一个演员能保障一个剧的质量，因为剧的质量是就是从作者、制片方、所有的这个导演啊、编剧啊、全组的努力，创作者愿意信任我，然后我也不愿意不断的回馈给他们，然后我希望能尽量形成越来越好的循环。那好的循环最多就是说，哎，观众见到你们这些人，他们对于你以前有一个说，哎，这个人是认真拍戏、认真演戏的，他会、哎、给你多一点的耐心。但是如果你有一天你就自己放弃了你的这个追求，那还有什么保障可言呢？对吧？但其实也没有人能做到保障，他只是说尽量的大家都选择好一点的东西，然后尽力而为。最后问一下，最近有在爱奇艺追什么剧吗？显微镜下的大明。除了这个剧之外，有看过别的什么吗？我前两天吃了一碗猪脚面啊。OK， 被暗示到了。如何每周三准时 get 神剧亮的最新节目呢？打开爱奇艺 APP 搜索神剧亮的官方，一键订阅，或扫描二维码关注爱奇艺电视剧微博、微信公众号，掌握最新剧透，追剧不再 layback。